前几天那个后羿，我差点把射第一。当年晚上我也不知道他到底是不是真的肾虚。兄弟们，出大事了呀！北牧竟然被一位国服对开那种骂的破防，最后甚至哭了。我们大家都知道，现在拳王马超最高战力是一位叫怀的选手，同时他也是国服最强对开怒。而就在前段时间的一场巅峰赛中，这位怀竟然将122段野王的北牧给骂哭了。事情究竟是怎么一回事呢？但是怀撞车了北牧，怀玩的是关羽，而北牧则玩的是他的本命英雄露娜。可能是因为当时北牧的状态不是很好，那也把露娜打了个零杠七的战绩。北牧也意识到自己的问题，连忙打字向队友道歉。可是怀并不领情，对着北牧就冷嘲热讽了起来，大概意思就是称北牧之前拿下的巅峰第一有临时工会很大的功劳。这句话直接将北牧给整破防了。那时候他刚刚经历了大主播封号特权事件，此时被怀的言语一刺激，顿时就忍不住哽咽了起来。状态不好，连跪了，我请假出去玩了两天，我回来状态好，我连胜了。对面有人打岔了，就是我请演员，然后又没有人有证据。前几天那个后羿，我差点把射第一。当年晚上我也不知道他到底是不是真的肾虚，他第二天才把录屏放出来的。我只是怀疑他而已。他后面澄清的视频，我也发出去了。就感觉好多事真的，可能是我太得意了，上了一百零七分。拿了一个地杯冠军，有点太飘了，我其实都看我不顺眼。这件事怎么说呢？我觉得怀嘲讽北牧确实有点过分了。很多人都说北牧上巅峰第一有临时的功劳，但又拿不出证据，这无疑是为了黑而黑。北牧的露娜很强没错，但偶尔失误一把也没什么吧。怀直接打字嘲讽显得格局有点小了。兄弟们，你们对怀将北牧骂哭的事怎么看呢？